有的小猫得寸进尺是有一套的，说让你上床，但你倒是把鞋脱了呀。就是你这汗脚味道穿透性老强了，闻两口贼上头。还喜欢穿妈妈的鞋，可别把汗脚传给我啊！再怎么也是女孩子，你洗洗脚吧。我可是天洗的。没劝着点自己吗？这也太重口了，赶紧整点吃的洗洗嘴吧。就用这个最近在吃的飞爪冻干3鲜猫粮，满满的冻干你也爱吃，还好你舔不到屁屁，不然这款还是鲜肉低敏配方，好吃又长个，横着长的那种哦，就很适合预算不高但想给猫猫长肉的家长。你还回味上了？这小猫爪真有这么好吃？来，分我吃2口。